那么今天这个社会，一切也讲到艺术。高等艺术其实用艺术来表达，几千年前佛教里头就很盛行佛门里面供奉的这些佛菩萨形象、鬼神的形象，它不是迷信的，不是拜那些，那搞错了但是现在真的是迷信现在大家对意思不同古时候不是的，它是教学的工具用教育的名词叫教具你比如说供佛像，用这个佛像提醒你自己，否则的话你可是要忘掉你很健忘看到佛像，佛像代表自信，换句话说，代表本善本性本善嘛，它代表这个所有的佛像是代表信德，菩萨像呢代表修德，修因正果，菩萨修因，佛是果，是时时刻刻提醒着观音菩萨是你拜他的吗？你求他保佑，错了，他怎么会保佑你？所以你菩萨过河，自身难保，他怎么保佑你？你看到观音菩萨就想到大慈大悲这就他教你要用大慈大悲心对待一切众生，他提醒你这个，没有这项常常忘掉了地藏菩萨代表孝顺父母尊师重道你看到自己就想到是这个意思，所以它真管用时时刻刻在提醒你。如果有个人天天在那叫你，你嫌他啰嗦，你讨厌他，所以这么好的像艺术东西摆在那里提醒你，你很欢喜所以我们见到像顶礼是向谁顶礼向自信清净心顶礼，向大慈大悲顶礼，向孝敬顶礼，是这个意思一切恭敬你要是没有这种这个感受，你那个磕头是白磕了因为你那是搞迷信了。是真的，佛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你真正了解它，寺庙里灌一圈，你就得很大受用，你就受教育你点灯佛门点灯一定要点蜡烛，点油灯，不能点电灯现在很多用电灯来代替，错了，它不能表法油灯跟蜡烛燃烧自己，照耀别人，它取这个意思牺牲奉献舍己为人你看到就想到这一点天天在提醒你燃一支香，香代表信仰讲白一点，人对一切众生要讲信用不能骗人这香代表这个意思代表诚信像生的意思代表戒定慧，叫戒定
真相啊，看到相，闻到相，就要知道修戒定慧啊，这是佛法修学的总纲领、总原则，这不能不知道啊！所以佛法里头所有这些设施，乃至于建筑啊，你看大殿啊，大雄宝殿，这是供养释迦牟尼佛的。大雄什么意思？雄是英雄，大英雄啊，称赞释迦牟尼佛大英雄啊。英雄的定义是什么？别人做不到的，他能做到，这叫英雄啊。世间人争名逐利啊。释迦牟尼佛是王子出身，他要不出家，他继承王位，他做国王了啊。他能把王位舍掉，出家从事于教育工作啊，社会教育工作，那么样的尽职啊，教学49年，没有一天不上课啊，也没听说哪一天放过假了，尽忠职守啊，把他自己这门事情做好，这教学啊，教学的成就这么大，别人做不到，他能做到啊，所以称他为大雄啊，这个殿的建造，你看看，你从外面看是2层，里面是1层，代表释迦牟尼佛一生讲经教学的总原则、总纲领啊，讲2谛，外面看是2谛啊，佛依2谛而说法啊，2谛，谛是真理啊，一个是真谛，一个是俗谛啊。真谛呢，是他自己亲证的境界，这是真的，不是假的。俗谛呢，是众生的境界，也就是一般人的常识，你跟他讲，他懂啊，他的境界太高了，跟你讲你不懂啊，你无法接受啊，所以他的教学他就有善巧了啊，就像现在办学校，从小学办到研究所啊，他是这个做法的。